叫听泉跟中国 boy 一起寻古玩啊 ？OK 啊，那确实是太开门了，好吧？他这个太开门了。中国 boy 拿着328块的锦囊，勇闯古玩城，准备干票大的。谁成想呢？上来听泉的开门签名照就只换到20块和一盒蓝莓，直接就是个惨淡开场。寻宝过程，中国 boy 更是主打一个冤种附体，走2步听泉就看出不对劲啊！真的。你看他能像做不完的，再加上那付小绵羊的纯真模样，也是不出意外被摊主上了一课，给听泉听得汗流浃背。就是历史比较悠远的那种。我问你兄弟，你知道哪个历史悠久吗？328苏哈了几个古钱币，咣叽一下成100了。听泉直呼关门，让他赶紧回家吧。回家吧！你现在拿着古钱币去换碗羊汤，人家都不给你换。中国 boy 古玩城套路深呐。